吴宝春面包的台北旗舰店，其实今天哦，在他开店之前，还是有一些民众呢在外面等着要进去里头采购面包。不过其实呢，吴宝春师傅哦是在昨天晚间发表了一个声明，为了这个中国大陆的市场哦，他发表的声明里头就写到说，他生于中国台湾，他是一位生于中国台湾的面包师傅，而且呢以身为中国人是他的骄傲。那么也重申了两岸一家亲的立场，而且呢像我手上的这一款面包哦，它叫做美饮茶香。里头用的呢其实都是台湾在地的一些原料。那么这一款面包哦，其实哦它原本在官网上面的介绍就写着是台湾的国家特色面包，不过现在这样的字样已经被撤了下来，只改成是2016年的得奖面包，被认为说这其实也是一个去台湾去台独的做法。而其实吴宝春他这样的一个声明发出来之后，当然民众也有一些反应，现在听一下民众是怎么说的。对，其实他们蛮辛苦的，但是说，可是我也不知道他们到底心里会想什么。对，会觉得说当台湾人其实有点可怜，还是怎么样嘛？会觉得啊，怎么每次都听到这种事情的时候，心里的感受上会不会觉得说蛮悲哀的，还是怎么样？会很难过，就是不能，可能不能说心里自己真的想说的话。可以听到其实呢有一些民众是表示说还蛮同情的，觉得说吴宝春师傅这样的表明立场其实是有点委屈的。怎么说呢？因为他过去有曾经有发表过一个言论，他说呢即使说这个中国大陆是有13亿的市场，但是呢全世界有70亿人口，所以他认为说呢不一定要把眼光只放在中国大陆。不过他的这一番言论哦就被中国大陆的网友贴上了台独的标签，他们就把它扭曲成说是我饿死也不会赚中国人的钱。而出现了这样的言论被贴上了台独标签之后，吴宝春就发布了一个生于中国台湾的声明。而今天下午呢，他预计也会在高雄的总部这边呢对外做出说明。另外呢，包括新任的这个还没上任的高雄市长韩国瑜也会陪他一起出来开这个记者会，就要为这一次呢这个声明讲说自己是中国台湾呢来做出一个最新说法。以上是我们在台北店的最新状况。